新北市有一名嫁到台湾来的陆籍配偶，因为和公婆长期相处不睦，七月份呢、是夫妻带着9岁和10岁的两个女儿到新店碧潭，以拍照为理由诱骗两人下水，姐妹两个人双双不幸溺毙。而检方依杀人罪起诉之后，全案在今天呢是移送到台北地院国民法庭审理。这名妈妈当庭坦承犯行，哭着说没有想过要让女儿独自死，现在徒留自己在这个世界上是相当的懊悔。双手上铐步上囚车，杀害两个女儿狠心妈妈被依杀人罪起诉，全案一审后法官裁准继续收押。中国籍简姓女子和丈夫结婚11年，育有2个女儿。去年一家四口搬到台湾，住在新北市。不过却因为生活习惯与公婆经常发生摩擦，今年7月又和婆婆发生争执后，气不过就连哄带骗说要去碧潭拍风景照，叫两人站在水里落水后，小女儿一度自己爬上岸。妈妈松开大女儿的手，又骗小女儿说一起去救姐姐，导致女儿双双溺毙。是不是有诱骗小孩子要去拍照？庭上简姓女子说被公婆冷暴力，自己身边又没有亲友能够协助，走在碧潭的木栈道时突然兴起意念，才会想要一起寻死，哭着说当时自己也不知道是如何爬上来的，只知道在水里很痛苦，喝很多水，还说那时候已经失去知觉。杀害两名小姐妹，不但违反儿少法，还触犯2项杀人罪，合并处罚是要处死刑、无期徒刑或者是20年的有期徒刑。专家提醒，万一受到不公平对待，应该要寻求正常管道抒发，被告错误行为不仅断送女儿性命，也粉碎整个幸福家庭。记者王子颖、陈冠铭台北报道。